大家好，在这个视频中，我将为大家演示如何在不支持 Windows 11的物理机或虚拟机上全新安装 Windows 11的最新版本 Windows 11 25H。 演示过程中，我们会重点讲解如何跳过 Windows 11的硬件检查环节，帮助大家让旧电脑也能顺利装上这款最新的 Windows 操作系统。第一步，我们先打开微软的 Edge 浏览器，在 Bing 搜索引擎里边搜索 Windows 11 25H2 下载这个关键字。大家注意，搜索结果里边一定点击这个链接 microsoft.com 这个网址的链接。上边第一个是广告，不要点，我们点击这个链接，打开下载 Windows 11的页面。注意一下，这有一个当前版本 Windows 11 2025 更新版本 25H2。 如果不是这个版本的话，你就需要通过别的途径来下载 Windows 11 25H2 这个版本。如果是这个版本的话，我们继续往下看，在最底下有一个下载适用于 X64 设备的 Windows 11磁盘影像 ISO 文件，那你可以选择一个你需要的 ISO 文件。假如说我们选择第一个 Windows 11， 选择好之后点击立即下载。在这里你可以选择一种语言，比如说我选择简体中文，现在点击确认，点击64位下载，它就开始下载这个 Windows 11 25H2 这个 ISO 镜像文件了。那 Windows 1125H2 ISO 文件下载好之后，我们在 Oracle VirtualBox 里边创建一个虚拟机，这个虚拟机的配置名称是 Win 11 25H2， 保存的文件夹你自己选择一个，那虚拟光盘就是刚才我们下载的那个 Windows 11 25H2 的 ISO 文件。选择跳过自动安装，给这个虚拟机分配一定的内存和 CPU 内核，然后我们点击完成。那这个虚拟机是新建的，我们点击设置，在系统里边 TPM 它缺省是 2.0 的，我们选择空或者选择 1.2， 这样这个虚拟就是不符合 Windows 11的安装硬件条件的。我们现在点击确定，我们点击启动按钮，这个 Windows 虚拟机就启动了。我们随便按一个键，它就从我们刚才加载的那个 Windows 11 25H2 ISO 文件开始启动安装。那现在就是熟悉的安装界面，我们点击下一步，这儿选择我想要安装 Windows 11， 选中这个复选框，同意删除所有内容，包括文件应用和设置。因为我们是全新的安装，所以就选择这个复选框，点击下一步，点击我没有产品名，选择一个操作系统，点击下一步，它显示这台电脑当前不满足 Windows 11系统要求，该电脑必须支持 TPM 2.0。 那对于虚拟机来讲，我们可以回到虚拟机的设置里边去把这 TPM 改成 2.0， 但是对于物理机那没法修改。那我们这个视频就给大家来演示一下如何来让 Windows 11绕过硬件的检查，从而让你能够成功的安装上 Windows 11。第一步，我们打开微软的应用商店，在搜索栏里边搜索 Rufus， 点击 Rufus 这个应用，点击获取，就会下载并且安装这个 Rufus。 下载好之后，我们点击打开，就打开了 Rufus 这个应用程序。现在我们准备一个 U 盘插入到你的计算机里边，那这个 Rufus 就会检测到这个插入的 U 盘。我们点击选择，选择一下你这个 Windows 11 25H2 这个 ISO 文件，下边这些都是不用修改。点击开始会弹出一个对话框，那这个对话框第一个复选框，移除对 4G 加内存安全引导和 TPM 2.0 的要求，那这个复选框一定要选中，你 OK， 点击 OK。 那现在就开始制作一个能绕过 Windows 11安装硬件检查的启动 U 盘了。在 Rufus 里边这个启动 U 盘创建好之后，再到这个虚拟机里边选择这个虚拟机，点击设置，打开它的设置窗口，左边选择 USB， 那右边点击这个加号，选择我们这个 U 盘，这是我的 U 盘。然后你再把这个 U 盘设为你这个 Oracle VirtualBox Windows 虚拟机的启动盘。大家可以查看我的会员视频来了解如何把 U 盘作为 Oracle Windows 虚拟机的启动盘。现在我们点击启动来启动这个 Windows 虚拟机，稍微等待一会儿。好，现在就到了安装界面，我们点击下一步，选择一个版本，点击下一步。看到这个界面就说明我们的设置是成功的，跳过了Windows 11硬件的检查，我们可以继续安装 Windows 11了。最后感谢您的关注与支持，若感兴趣欢迎订阅付费专区成为会员，解锁更多 Windows 深度知识、使用技巧和独家经验。谢谢您的观看，我们下一个视频再见。